先生太太你好，我要自我介绍，我的名字 Dartini，我今年39岁，我的身高160公分，我的体重70公斤，我结婚了，我有2个小孩，一个男生19岁跟一个女生2岁，我已经住在台湾10年，照顾阿公阿妈。我会做家事、出差、出饭、扫地、倒地、照顾老人。我想去香港工作赚钱，帮助我的家庭。我会出去咯，但是我不吃，我怕高，但是我不怕冒。我信仰回教，我读到初中毕业，我重视做未来。我会耐心也爱心，我会做10年，介绍完毕了，先生太太，谢谢，拜拜。